老字号饼店玉珍心是来台必买伴手礼之一，但是店家宣布由于租约到期将撤掉101分店，今天是最后一天的营业日，让很多的民众感到错愕，还有外国的旅客是直呼真的太可惜了。一盒盒奶油酥饼堆得像座小山，台中发迹的传统老店玉珍心不但是许多外国旅客的最爱，台湾饕客也喜欢，但现在传出坏消息，台北101是外国旅客来台湾必访的景点之一，里面也有不少伴手礼店供旅客做选择，但是现在传统饼店玉珍心要在三月正式撤出。位在台北101内的玉珍心，中午时间已经有不少人正在逛店，外国旅客也直接选一盒打包当作伴手礼。虽然是最后一天，店内货架上仍然陈列充足商品，与平常相比并无不同。我们就是到今天晚上而已，对，因为租约到期了，可以到我们的旗舰店去。因为租约到期撤出，台北其他门市则维持正常营运。店内员工透露，公司也有提早安排，不会让他们面临失业问题。他们会比较希望就是有文化不一样的地方，太阳饼还有凤梨酥对，凤梨酥、关庙面，对，像这种比较传统的东西。Very sad. We love trying food wherever we travel. It's always great to try.Different foods and different traditions. 很可惜啊，对啊对啊，但是没办法了，它潮流嘛，年轻人现在不太喜欢那些东西。玉珍心101分店消费者仍以外国旅客为主，如今撤出热门观光景点，也看得出伴手礼市场以及战区竞争相当激烈。华视新闻吴怡哲、翁晴煌、卢玉传特别报道。Hello， 我是张新闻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